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罗元渠。在户外进行马背旅行的时候，我们如果要给马加料添料该怎么办呢？我们不能把马槽背出去，对吧？所以呢，我们今天这个视频给大家介绍一个好玩的装置，就是我后边的这匹马嘴上的这个东西啊，它是用来喂料的。就是如果你骑一匹马出去，对吧？我们要三四天，那怎么喂料呢？就用这个装置给它加料就可以了。那这个装置呢，当地的人呢，名字呢叫发音啊，叫 Art Dollop 啊，其实呢就是一个移动的喂马的装置，给它加料。我手上呢还有两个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。这个东西呢，它其实很简单啊，就是一个下边是个足，是个篮球，篮球把它给它弄开了啊，是这样做的。加料的，放料的，然后套到它头上，然后呢，有的时候呢，牧民家还会用那个袋子，或者用一些那个塑料袋也可以啊，那个化肥袋子呀什么的。然后这个呢，它是一个帽子，是个工程帽。大家看到这匹马后边，它这个是个帽子啊。我们走近一点可以看一下，我们可以走近一点看一下，看一下你的这个喂料的东西啊。这个马脾气有点大，不让靠近的，你看，就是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东西啊，很有意思。你如果来到新疆的话，你可以经常看到的啊，喂料的，就是说这个，因为为什么是这样呢？我们都知道马匹是它的四喂原则啊，叫少喂勤添啊。为什么呢？就是因为它是。它的这个胃肠的结构决定了喂马每天要喂好几次的啊，马无夜草不肥，对吧？晚上也要喂，就是少喂勤添嘛。那如果我们骑马出去了，那怎么办呢？怎么去喂料呢？一天两三次喂料的话，就用这个就可以了。不然的话，你放到地上的话就洒了嘛，就很多料就浪费了啊。就是给大家介绍一个这么个东西啊 ，Art Dollop，Art Dollop。我可能发音不太准啊，这个当地的哈萨克族管它叫阿克多勒巴，就是喂料的啊一个东西。来，我们给 KZ 呢，我们给 KZ 带上。那怎么带呢？就有点那个感觉是带龙头的感觉啊，带龙头的感觉。来 ，KZ， 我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怎么带啊，怎么带呢？直接带在头上，来，就这样带的啊，给大家演示一下怎么带啊，来，这样给 KZ 带上了，这样的话，如果里边有料的话，还有可以吃了啊，空的啊，就在这里边吃料就行了，演示一下。这个就是给马移动喂料的装置啊，移动喂料机啊，移动的这个喂料的一个装置啊，防止饲料浪费的啊，特别实用。下面是个篮球或者足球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是把一个篮球切成一半制作的啊，还是蛮有意思的，好吧？好的，这个就给大家介绍完了，拿下了没有啊？拿下来了。这个视频呢就给大家介绍这个东西啊，移动的喂料的装置啊，很有意思 ，Art Dollop 啊，移动喂料机。好，欢迎大家这个继续关注我们的平台啊，会给大家分享更多有意思的好玩的事情啊，感谢大家的关注，欢迎大家点赞、转发啊，这个评论一键三连，感谢大家，拜拜。